全格的位置放过来，然后加上封 color 哈，加上它的那个颜色了哈。啊，其实如果说你今天假设不知道说储存格有哪些属性的话，其实有个简单的方法，但特别注意哈，就是你不能先加那个刮胡。这个刮胡如果加上去啊，它不会提示啊，所以其实如果你要字的，当然你现在点缝它不会提，没有，不然你要自己打。可是如果以后哈，假如你希望那个这个 VBA 会自动提示的话，那可能要注意一点，就是说 Sales 比较麻烦， Sales 它如果加了刮胡之后，它就不提示了。所以如果你要提示的话，请你把刮胡 delete 掉，你按下点的话，这边就有个缝。哎，封 color 啊，所以你就是啊，像刚刚提示封，你再点一下，哎，有没有 color 就出来了。所以有关字型相关的，像字的粗体，像字的颜色，还有像什么字的斜体，字的字型的名称，就是封面啊。封面的话就是，比如说你要变更它的，这个什么哪一种字，比如说中黑体啦。星系名体啦，或者封 size 这个都可以从这边去查得到。好 ，OK， 所以这边的话其实也是个方式啊，不过前提就是说你那个刮胡不能先加。OK， 像我们刚刚是封 color 嘛，所以你就打一个封 color。OK 哈，然后呢等于 RGB。那如果红色的话就255，逗点零，逗点零后刮胡。但是请切记哈，如果你假设刮胡哈后。就是没有加的话，那这个指的是所有储存格哦。OK， 所以记得哈，你当你打完程式之后的话，请记得务必把刮胡补上。好，这个是一个小技巧了。OK 哈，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哈，可能要特别注意哦。因为刚刚同学那个，如果你要自己提示带出来的话，必须要把这个刮胡先 delete 掉哦，不然它不会提示。好，好。应该是这样的哈，那有问题的话可以再问哈。那再来的话，如果我今天要把字的颜色恢复好了，比如说我今天想要清除掉，但如果你清除的话，像这个清除啊，按下去它只会清资料。可是如果你希望连颜色也把它变成原来的黑色的话，那当然我们可以直接拿清除啊，这一段程式好了，这个 sub 把它复制一下，直接贴到底下。那如果恢复的话，叫程式格式清除好了，所以这边的话名称把它改成叫程式，程式格式清除。那除了清资料之外，哈，同时要把字全部变成黑色的话，那其实最简单的方法了，就是你可以拿上面这一行，直接复制贴到底下这一行嘛，字的颜色本来红的嘛，哈，把它变黑的。那怎么变黑的？很简单嘛，如果要把它变黑的话，那就是 RGB 通通都为的话，都为零。如果通通为零的话，那表示它们都是黑色。那相反的，如果要白的话，那就是什么？全部都变255255，那就是全部变白的。OK， 好。所以呢，那我们来试一下。当然了，我现在如果执行的话，它应该是全部清除了，可是看不出来哦。所以我们其实可以这样了，先不要清除资料，把资料保留下来好了。哦，所以保留，那我就先不要执行清除，所以可以在前面加一个单引号，我不清资料哦，我先清把颜色改回黑色好了，执行。那各位可以看到这样的效果。一执行啊，就会变成全部变黑的。OK 哈，那这样的话可以针对什么？针对字的颜色哈，那就全部恢复成黑色的。OK， 所以其实啊，当然另外还有别的写法啦。不过我是觉得哈，把它恢复成黑色应该会比较好记一些些。OK 哈，好，那可是问题来了，如果今天不是那么单纯，不是说只是 A、B、C、D 都用颜色。来决定的话，那我希望做一些的比较进阶的变化，像我这边在云端白板上面有多第八页的地方有多一些底色啊，比如说我希望B 变成黄色底 ，OK，C 变成框线 ，D 变成粗体的话，那当然你就变成必须要多学，三个属，等一下，一二
等于是说多学三种不同的属性设定，也就是说第一个属性是如果我将来希望某一个储存格或某一个范围的资料，假设我的底色要变成某一个颜色的话，那该怎么做。第二的话呢，框线要怎么绘制。第三个，底色要怎么把它变成粗体。 OK， 那首先的话呢，假设我 B 希望变成黄色的底的话，那这个地方我就可能针对 B 的部分。那改的部分的话也是一样哦，因为如果假设说你那个 interior color 哈，假设你不会拼啊，你不会提示的话，那我刚刚讲过，你可以这样的，把刮弧先删掉，点一下，然后打一个，你大概只记得 I N 开头了，就打一个 I， 各位可以看到，其实 I 打一个 I， 那 interior 这边就出来了，你可以用选的。如果你这个属性名称背不起来的话啦，其实有的时候说真的，太多属性也记不太得，那常常会习惯哈。用选的，因为这个清单里面其实 VBA 还蛮人性化的，有些地方都已经帮你给一些提示，所以你就 interior 点什么，点 color 有没有底色，这叫底色的颜色等于什么呢，假设黄的 B 是黄的，那我们就 RGB 所以以后呢只要想到颜色叫 RGB。 那黄的话我刚刚讲255红配绿嘛，逗点255，逗点0，后刮弧，那这样的话就黄的啊。记得哦，请你把这个刮弧一定要补上，这个刮弧自己再补一下，这样就是黄色了我们来试一下，所以执行一下，这个时候呢 ，B 就变成黄的底色 ，OK。但是如果你现在把它恢复的话了你会看恢复啊，它变成底色恢复不了，所以格式清除啊。这个可能就没有办法用刚刚的，因为这个方式是全部都是字的颜色变更而已。那如果底色，那你可能就要用去除底色的方法去去除这个方法就没有办法一体适用那再来 C 的框线如果 C 希望加一个框线的话，那怎么做？来这边注意一样在 C 的地方改一下，点。那框线的话呢是 borders 如果你不会拼的话，你打一个 B， borders 这边就有框线的颜色框线，这边可能要注意一下 borders 因为它不止一条线点什么？点 color 等于什么呢？颜色的话，我像红色框好了 ，OK，RGB 255逗点。零，逗点零 ，OK， 也就是什么？红色全部没有绿，没有蓝 ，OK 哈。然后就是红的框啊，记得一定要再把刮弧把它复制到 borders 这个 cells 这边指的就是这个储存格的框线常常有同学忘了加了，变成说什么？如果你忘了加这个刮弧的话，那它就指的是什么？这整个工作表。的所有储存格，那变成说你这个整个工作表全部都加上红色的框线这个可能要特别特别注意假设有同学好像之前这样忘记加，如果忘记加执行的话怎么样？哇，变成全部了，那怎么办？你可能全选一下这个全选就是类似这样 sales 然后它的框线在哪里？框线在这里，然后变成无框线好了，好把它恢复一下，这样就恢复了 ，OK 哈，好，所以特别特别特别小心这个，虽然提示很方便，但是常常就会忘记加这个刮弧OK 好，那 D 的话就粗体字，粗体怎么加？一样嘛，这个先把它 delete， 点什么呢？字型的粗体，刚刚讲了点什么呢？当然刚刚是颜色了颜色上方有个叫 bold。Bold 指的是什么？要不要粗体啊？等于后面的话如果你要粗体的话，那就是打一个 True 的话就要，有点像开关一样。那不要的话打一个 False， 那我们就 True。其实如果你记那个 True 跟 False 觉得不好记的话，教各位的话 ，True 的话你就输入1就可以了。不要的话呢，就是输入0就 False。这个有点像是你们如果有常常注意到那个开关有些开关上面会写0跟1的，
也就是一就开啦，零的话就关啦。哦，这也是一个方法哦。所以以后你如果看到我在有些地方哦，把那个一当成 true， 零当成 false 哦，你也不要觉得奇怪。哎，这是 OK 的哦。哦，好，所以反而好像零跟一比较好记啦。哦，一就是 true， 零哦就是 false。然后一样哦，把这个地方再加上什么刮弧 ，OK 哈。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D 这边有出题 ，OK 好，有出题的效果。好，那再来的话清除，可是问题清除，你如果用刚刚的方法就不 OK 哦。可是要怎么清除哦？跟各位讲，干脆拿这个里面的程式哦，怎么加就怎么把它去除啊。所以乘积多重格式，那我们针对哈。怎么加就怎么去掉，分别来看。也就是说，如果今天呢，我这边变成字的部分变红色的话 ，OK。那如果要把它恢复的话，哈，那记得哈，清除部分当然就是这个地方，就是要清掉，哦，清除了清除资料，然后恢复成原来颜色就是零。零零零就黑的，也就是说我本来是红的把它变成黑的 ,OK, 那它其实就是恢复成原来的颜色了，哦，所以恢复颜色比较简单。那 B 的部分的话呢，就是把底色去掉 ,OK, 那底色要怎么去掉啊？但清楚我这边先不要清好了，先保留原来，好，我们就效果会比较清楚，等一下再把这个里面的 ABCD 把它清掉，哦，那底色怎么去掉，特别重要 ，interior color 啊，这个如果没有颜色的话，那理论上啊，当然我们一般其实最简单的方法，你可以把底色改成白的，白的应该就是这样，255 ，OK 哈，可是问题你加上去执行的话哈，你会发现它虽然是白的，可是框线好像虚拟的框线哈，就不见了，那怎么办？这个等一下我们再来看好了，那请各位试试看哦，请各位先把刚刚的这个格式部分哦，再加上那个底色，然后框线跟加出题，那待会我们再来看哦，如何把那个格式做清除，好，清除部分相对哈，你要知道怎么加上去，就要怎么去掉 ，OK 哈，来试试看哦。